我不觉得我是个病人，我觉得是个跟大家一样都需要学习的学生。我想政府一定觉得我们很烦，为什么要一直出来抗议？我们真的不是为爱而走，为爱大家都很多爱，为爱不用出来走，我们是为了权利而走。或是我们有接受性别平等教育的权利，但我们不要特权，我们要的是教育平权。请杰哥把我们的陈情书交给我们的李委员。能够成真，而不是跟我们大家一样，在从小的时候受教育的时候就这么多的挫折。对，就是我们的肢体障碍的朋友们，挥手尖叫，有活力哦。第四大队呢，是我们的同志朋友们以及金帐朋友们。为什么老是羡慕别人，明明我们就值得骄傲？为什么那么多人在街头抗争，你视而不见，你却视而不见，你却视而不见？是你已经瞎了眼，还是你假装看不见？马总统，你听到了吗？你把手拿出来，我们不要打扮好吗？今天声音大者为什么要走出来？因为我们没有得到一样的教育品质，我们在教育场域上没有一样的权利，这跟爱无关，这就是国家有制度的歧视。我觉得光现身、光出现、光被看见就是有意义的，所以今天大家聚在这里最重要的意义，真的教育部其实沟通的管道很多，你去讲了半天他不见真的听得懂，最重要的意义是被看到，声音障碍者要被看到，太长时间声音障碍者被忽略，即便声音障碍者有百万人口，但是我们通常没有被看到，没有被听到，通常是用剩才想到声音障碍者，常常想要发挥爱心压缩再捐一点钱，这不是一个平权、一个有人权的国家应该做的事情。那很多时候很多人真的不知道，所以我们要被看到，声音障碍者要被看到。第一种层次呢，就是所有看得见的障碍，我们用眼睛能够看得见的障碍，那是物理性生理上的障碍，这个是第一个层次，大家容易明白。第二个层次是看不见但是你感觉得到的障碍，这我们也很明白，这是歧视，这是很多的不接纳，是人心的障碍。然后第三种层次呢，是我们看不见也感觉不到的障碍，可是它存在，这是制度性的障碍。今天各位走上街头，我们在沟通的，在争取的，就是这个很高层次的制度性障碍的排除。因为制度性的障碍会让我们被排除在整个制度社会的参与当中。但如果我们不抗争，我们不反应，我们不要求，就会被一些法规漏洞给限制住，甚至被关在家无法学习。我是在家教育特教生，我虽然无法到校学习，但我也是个身障学生。可是这么在校学生可以先获得他们所申请的学习辅具、学习资源，而在家教育特教生却得被排名其后。或许我们无法像一般人一样正常学习，但我认为每一个孩子都有受教的权利，差别只在于学习的快慢，而只是我们必须要有许许多多的学习辅具、学习资源来帮助我们学习。我们也是有学习能力的，但我们不要特权，我们要的是教育平权。校方看到我就说，你的孩子障碍太严重了，没有特殊的轮椅，没有人协助他，而且学校的小朋友跑来跑去很危险，把你的小孩弄伤怎么办？所以呢，他就拒绝我入学。所以从此之后呢，我就待在家里长达25年的时间。我多么的想要有同学，我多么的想要有一个快乐的童年，可是却失去了。由于我是全盲生，无法透过视力阅读一般资料，需要提前在寒暑假交由视障团体做成点字档案，
或触摸式图册，以便开学后使用。当我向某几位史地系的教授索取课程教材，他们都勉励我把握当下，将上学期的课业顾好，不要为下学期的课业忧虑，以免一事无成。开学后，我在没有学习资源的情况下上课，进度难以跟上一般生，公平吗？地形学、气候学、计量地理需要学会判读大量的图表，还要投入野外视察。我要达成这些目标，难如登天。当我向某几位史地系的教授讨论如何找到适合自己的学习方式，他们都勉励我加倍努力，不要趁机偷懒。我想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我在没有配套措施的情况下上课，公平吗？不公平！没有足够的支持，其实你只是造成身心障碍生跟大学老师的对立。所以在这个层次上，我们真的要让身心障碍生能跟其他学生一样有一样的教育水准、教育品质的话，一定的专业支持能力是必须的。那我觉得我跟大家一样，有公平受教育的权利。那对我而言，公平受教育的权利就是有跟别人一样有相同机会，可以看到书本上的字，看到纸上的资讯。我们需要的是一种正式化的服务，让我们的服务可以立法，让我们的服务可以进入这整个体制里面。希望未来我们可以一起监督教育部，监督这整个教育。那希望大家在游行之后不要就这样离开，那也希望更多人可以一起参与。谢谢。其实校园里面其实很多地方很危险，就像是有些楼梯它并没有警示线，于是我有时候因为没有看到以为它是同一格而踩空。那我就想说奇怪，我只是来上个学，找地方吃，找教室，难道要安全会这么困难吗？我需要听打人。我需要听打人。目前人力实在太高，目前人力实在太高，甚至在大学中找到好的听打人更难。也希望能够承认听打人制度或派遣工资，以维持他们的专业能力及人力。在外面也有很多让我有进步的讲座课程，也希望可沟通无障碍。我要听打人，第二个资讯无落差。我是有时候老师讲得太快，我是希望说可以申请一个手语翻译员去协助我上课，但是问题是他们说因为我的身份是侨生，不是台湾国民，没有办法去申请。那学校最多只能帮你去申请一个笔记抄写员，那他帮你抄笔记，但是问题是学校只给我一个学期50个小时而已。但是我基本上一个礼拜最少都要上18个小时，但是问题是我要怎么样去取舍，要去怎么样去上课，去学习到老师想要讲的东西。所以我是希望说，其实侨生身听障的侨生也一样是身听障，我是希望说可以拿到那个手语翻译员的申请，那我就可以上可以顺利的去学到老师想要讲的东西，或者是比超员要全程的参与，那我这样就可以学习得比较顺利。